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我女儿有咳嗽、呛，就是感觉要吐的感觉，咳到要吐的感觉。嗯，那个我看到大雕像了，大雕像，现在用水枪啊，用水枪正在那个冲那个大雕像身上了，冲泥啊，把它清洗干净了。现在，清洗干净啊，清洗过程当中，整个在清洗过程当中有几件事啊。一个清洗过程当中，好像水冲了以后，冲的过程当中会吸收走热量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冲到皮肤上的时候会有一种刺激作用啊，它就反弹起来，你把冲到那个腹部的时候，腹部会往下冲会凹陷，它就本能的往前顶起来啊，有那个反弹作用，就是有一种本能的一个对抗的一个机制啊，这个就是也可能就是像对抗了以后，呃，水往下冲，肚子往上挺来对抗，那么有可能是产生这个咳嗽。另外一个水喷到脸上，或者口腔、鼻腔之类的，也有可能那个地方产生那个咳嗽的作用哦。你说，你说我知道了哦。现在外星人正在我知道，清洗，用水枪清洗大雕像，现在外星人正在用水枪清洗大雕像。有可能碰到口腔鼻腔了啊，水啊碰到口腔鼻腔了，有可能水喷到那个口腔、鼻腔了，也可能碰到身上的这个产生刺激性的啊，也有可能是喷到身上的时候产生刺激性。啊，说到这里的时候，有一股那个打嗝样的一股气啊，还冒出来，像舒转了一下，像一个气舒转了一下子啊。往往一般人身上碰到水的时候，身上会产生紧张的一种感觉啊。又舒展了一下啊，又舒展了一下，把这个信息好像解开了以后又舒展了一下。我这边就连到3个嗝，就是气一下上来了。哦嗯嗯，哦你说现在我知道了啊，他们正在清洗大雕像。嗯现在我知道了，他们在清洗，他们正在清洗大雕像。这是刚才我打了第4个嗝了，现在第5个嗝了，好像气慢慢回上来，逐渐正常了，也有点像什么呢？闷在泥里边憋住了呼吸啊，现在慢慢恢复正常了啊，洗干净啊，逐渐说恢复正常的意思了，变得啊现在这感觉啊，如果拟人化的话呢，看的话，第6下气慢慢出来了啊，就是那个打嗝的样子的，慢慢气啊出来以后，人体就舒展开了啊，没那么憋住的感觉了啊。啊好的好的，那你先看一下子啊。好，谢谢。啊。哎，好好。嗯。